打完了。今天来涂一个 Kingdom Death 的35毫米模型，这是一个代工单，客户自己还很用心的打了童装，做了地台，前期准备已经相当到位了。所以这次我的思路比较明确，那就是尽量符合原画。先给整体上底色，皮肤我先用11102打底，因为这是男性角色，肤色我不想做的太红，所以可以稍微偏黄一点，这样看起来会更硬朗。衣服这边我一开始想偷个懒，直接用洋红和褐色的墨水漆混合，试试看能不能做出那种类似对比漆一变成型的效果。可惜涂到这里的时候，我还没有意识到，想法很好，后面翻车也很彻底。这个位置理解我更像是一块腐肉，所以颜色不能太鲜艳。11121跟前面的皮肤底色属于接近的色相，但饱和度更低，拿来做这种材质就挺合适。骨头部分用11113，这个颜色比皮肤更灰一点，也更偏黄，拿来区分骨质和肉感会自然很多。金属底色我用11190，先给它一个偏冷的基调，这样和周围大面积的皮肤骨头能一下拉开差别。头发这边正好手头有高登的深褐色，拿来给金发打底很顺手。接下来开始逐步提亮，先提皮肤，我用11064先把肤色往上推一层，这个颜色我自己真的用的特别多，基本很多肤色都能先拿它做一个中间过渡。要注意的是，肌肉一定要连起来看，它不是一块块独立贴上去的，所以明暗交界一定要柔和，尤其是这种体块很明显的模型，如果你每块肌肉都画得太死，最后就会真的变成搓衣板，显得很假。所以这一步我宁愿慢一点，也尽量把过渡推得顺一些。加入11053继续提亮，这个阶段主要就是把受光面一点点往上抬，同时把大的结构先立住。我会更注意胸肌、腹肌和手臂这些位置之间的衔接，只要这些转折是顺的，这种壮硕的身材才能更立得住。最后用11051去点缀高光。这样一套下来，皮肤整体的色相就会从偏橘红慢慢拉到偏黄，颜色会更生动，不会闷在一个色相里。接着是肩胛提亮，这里我直接用11058，它的名字就叫腐肉色，基本属于名副其实了。再用11008往上提一层，这个颜色已经非常接近米白了。继续把肩胛这部分的饱和度压低，让它看起来更干更死一点。然后我再用11027加一点紫色，稀释之后把皮肤和肩胛的闭色阴影压深。这样皮肤的部分就完成了。回收一下前面的伏笔，衣服那层墨水漆确实是翻车了，因为我当时调得太稀，结果颜色全堆积在凹陷里，凸起的地方反而又挂不住色，所以整体看起来又脏又乱。这里只能老老实实盖掉重画，先用一个比较深的颜色重新打底。皮革部分用11106，布料部分用11107，这两个颜色其实比较接近，但做出来感觉还是不太一样。皮革我会更强调一点边缘磨损和划痕，让它看起来更硬更旧一些。布料这边就相对柔和一点。接着我用11121把这两个部分一起往上提亮。在亮部边缘，我会顺手加一些比较随机的笔触和小划痕，既能做过渡，也能顺便增加一点材质变化。然后布料这部分因为本身颜色更浅，我再用11008额外提亮一层，这样和皮革的区别就更明显了。金属部分我用这3个颜色混了一个稍微偏红一点的冷色，因为原本底色太冷以至于有点出戏，所以我想让它稍微往暖偏一点。
这样整体氛围会更统一。之后继续加11165提亮。高光我用的00002，结果发现好像太亮了，跟原画设定也不符，所以我又用前面调的颜色薄薄罩染了一层。有时候就是这样，画的时候总想着使劲拉开对比，实际上往往画完又得反反复复改。剩下就是收尾一些小细节，像头发配饰这些地方慢慢补齐就行了。客户这次还特别要求做一个血液特效，所以我用光敏树脂先做了几个血块，最后挑了一个形状最合适的装上去。其实做血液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交流探讨。接着这里我又用喷笔配合墨水漆做了一点血液喷溅效果。做这把斧头的时候我还不小心喷多了，不过说实话最后看起来也还挺行，有点意外的合适。最后再把地台简单修一修，补一补点缀，整体差不多就完成了。一起来看看最终效果吧。这个代工项目前后大概花了我12到15个小时。如果一开始那层墨水漆没有翻车，理论上应该还能再快一点。不说了，这次画完我只有一个感想，我得去买对比漆了。喜欢这类涂装视频的话，欢迎点赞关注，我会持续更新自己的涂装过程。下期再见。